喜欢喝红的，还喜欢喝白的呀？这我也不知道啊。那我一样拿一个。哎，不是，哎，再给阿姨拿点燕窝吧。不是，哎，真不用，也没说。你不懂，你们上年纪就该补的。不是，哎，这有点多吧？这酒喝不够吗？那我想想还需要买点酒。哎，到了，就这里，也没说。那个，麻烦你停一下，开一下后备箱。也没说你嘀咕什么呢？哦，没什么。哦，那行吧，那没什么事儿的话，你就先回去吧。嗯，回去。对啊，我就是寻思家里离公司比较远嘛，然后你这不刚好有车嘛，然后想让你送一下。你送的这些东西，我替我爸我妈谢谢你啊。